南韩直播主平台 Africa TV 在30日举办了颁奖典礼，而当天一位直播主秋朗也因为太过漂亮而掀起网友们热烈讨论。据了解，22岁的秋朗2020年才加入直播平台，她不仅长相甜美，身材还相当火辣。平时直播的内容主要以跳舞为主，而30日典礼上虽然镜头拍到她时，她碰巧被现场音效吓到，但表情还是一样有气质，让短短8秒的影片立刻在韩网上引起讨论。不少网友纷纷表示她到底是谁，美貌简直疯了，穿礼服的样子太美了，一开始还以为是哪位女演员呢。